今早起床后一看手机提供的报告，说我上周平均的使用手机时间是5小时43分钟，比上一周降低了16%，这也激发了我想继续减少使用手机的时长。这让我想到了现在很多人真的无时无刻都离不开手机，除了上班和睡觉的时间以外，其他时候眼睛都贴在屏幕上，也难怪网络上所有的消费内容都能精准瞄准这类的群体。每个平台都把我们的无聊、焦虑和疲惫当成一种商机，只要你的小手在屏幕上滑动一下，它立刻推荐你这件能改变生活的商品。与其说我们戒不掉手机，不如说我们逃不过这些被设计好的诱惑。既然我们躲不过满屏的诱惑和开箱内容，难道就不能主动选择屏蔽这些干扰的信息吗？所以今天呢，我来分享零成本、零痛苦、克制少刷手机的办法。为什么你需要减少滑手机的次数？除了浪费时间以外，它最深层的影响是让你不知不觉花掉很多本来不打算花的钱。根据 Shopify 最新的全球电商统计，手机已经成为世界上最主要的购物方式之一。移动端的交易量每年都在增长，几乎所有品牌都把手机购物当成核心。这一切都是因为手机用得太顺手、太及时了，下单流程也被优化得更简单和快速。平台只要抓住你那3秒、5秒的放空时间，再把一个折扣、一件新品推到你面前，你距离付款就只剩下一个点击。也许你并不是特别爱消费，可你每天会打开手机上百次啊，而每一次打开，平台都在给你寻找新的刺激和购买理由。看久了之后，大脑自然会把刚好看到的东西误以为是你真的需要。因此，减少滑手机从来不是为了变得有多自律，而是为了减少一天当中让你变得焦虑，让钱包变得空空的可能性。第一点，先从改动最小但效果非常有效的开始，是把那些让你一直刷不停的软件全部藏到文件夹的第2页或者第3页里。你完全不需要删除软件，因为这种做法对大多数人来说太痛苦，而且这些软件在关键时刻还是有用的。就拿小红书来说，我平时用它来搜索食谱、搜集视频素材，而且就连当事人爆出来的新闻比媒体还要快。所以另外一种方法呢，还可以将软件从主屏幕上移除。每次想要打开这个软件，必须往右滑动，再搜索相对应的名字。这个多出来的2秒停顿是最关键的。很多人以为滑手机是你想去做的事情，可其实大部分都是无意识的行为。每当你解锁手机后，映入眼帘的就是这红色图标、黑色图标，还有紫色图标，最后还有橙色图标。你的手指就会自然的点开它，脑子在此时已经忘记了自己要用手机来干嘛。哪怕你只是想查个天气，都能顺手滑个30分钟的手机，接着被种草2样你根本没有想过要买的东西。这就是消费主义能精准瞄准你的原因。接下来的第2点呢，是我一直在实践，并且也是个实用的小技巧。针对你想把软件彻底删掉后，但又有需要用到它的时候，就是尽量使用网页版去打开内容平台，把最容易让你沉迷的那几个平台换成浏览器的模式，就能明显感受到使用它的频率越来越少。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网页加载慢， UI 设计的界面也没那么会讨好人，你想在上面滑2个小时都挺困难的。这里呢，我要承认小红书确实是最主要也是唯一能让我走哪儿看到哪儿的平台。自从我换成了电脑网页版之后，它只适合我做的几件事：一是找灵感和视频素材；2是查看别人对于最近新出电影的评价如何；3是当我在做饭想查看食谱的正确做法。所以只要我不是在剪视频、上传视频，不是做工作相关的内容，我都会用网页版来搜索。但同时呢，又不会像手机版那样不断给你推新东西，更不会刷到一些低俗擦边的直播内容。
同样的方法也用在 IG 上，因为现在我很少会发文，只用来看朋友的动态，所以已经彻底改为使用网页版。这种做法特别适合你想只看10分钟，只查看特定的内容，不想5分钟变成30分钟。那么换成网页之后，5分钟真的就只会用5分钟，是你完全有主动权决定什么时候要停下来。很多时候我们打开手机根本不是为了什么事情，而是太无聊啦。比如在等电梯到来，等锅里的食物煮熟，这些瞬间里，你的手指是一刻都停不下来，结果锅里的肉都焦了，你都还没有反应过来。那么需要做的就是将这些碎片时间换成一些毫无压力、不用动脑的小事情，这样也不会因为滑到一条不相干的内容而突然开始和别人比较起来，突然想换双新的靴子，突然想买点礼物奖励自己。后来我就发现生活里的碎片时间是非常宝贵的，只是我们已经习惯第一时间把用在滑手机上。比如你可以设置一个40分钟的全屋大扫除的时间，结束后你会发现在这40分钟里，你居然能完成那么多事情。还可以出门去超市看看今天的新鲜水果和蔬菜，把一直想试的钩针、拼图和写日记这种想发展成为爱好的事情给开始起来。把家里需要换的过滤器换掉，把没时间漂洗的那件白色衣服放进桶里泡着。你看，这些都是不需要动脑、零门槛的小事情，都能让你生活充实起来。第4点是最轻松也最不需要坚持的，就是把那些会不断弹出来的消息通知全部给关掉。你有没有发现，每次手机一响，立马打开来看，不是新品上新，就是有人点赞了你的帖子；不是平台在提醒这件你看中的衣服马上被抢光了，就是推荐你秋冬必备的好物。这些都是干扰你生活节奏的信息，让你在完全没有计划的情况下多看10几条内容，再顺手把几件立马要断货的大衣买下来。这就是属于消费上你家来敲门，你却把门给打开了。一旦你开始关闭这些具有干扰性的消息通知，把震动调成静音后，手机不再会隔3差5弹出一条信息来打断你。你会慢慢形成一种习惯，不是手机一响就拿起来，而是只有你真的想看、想处理的事情才打开。你可以只留下和生活有关，比如银行、快递、家人和极少数的工作消息。这第5点就是不要让平台决定你今天要看什么，而是把你今天想看的内容一次性搜索完，然后就把它关掉。我们平常滑手机会滑很久，就是因为原本想查一个很简单的东西，等你回过神来，已经1个小时过去了。那么你就要换成一个更有目的性的方式去看手机，比如去确认一下从机场到巴黎的市中心交通，研究咖喱鸡的新做法，查看某个产品的成分适不适合我，一次性把全部搜索完，一条条看清楚，然后直接退出。这种方法呢，特别适合那些滑手机容易滑太久的人，不会从查食谱变成想买锅具，从查机票变成点进别人的旅行 vlog， 从查护肤变成了把面霜加进购物车里。最后一点是尽量不要让手机离你睡觉的地方太近，尤其是睡前半小时到1小时内，人是最放松、最容易分心，也最容易冲动购买的时间段。你没看到吗？大部分的直播和带货内容最活跃的时段就是在深夜里，因为人只有在网上的判断力是变得最弱。白天你可能看到这件睡衣还觉得自己不需要，到了晚上11点再看到它，你反倒会觉得好像值得买下来。所以去试着把手机放在离床远一点的地方，像是书桌上、化妆台上，至少放在你必须起身走2步才能拿到的位置里，这样就不会因为一个习惯性的动作就拿起手机看了起来。所以这段时间来呢，我把睡前的1小时改成看电子书后，最明显的改变是我更快的入睡了，看着看着眼睛就酸了，身体也会告诉我差不多该睡了。如果你有任何想要分享的 tips， 也欢迎在下面留言或者是弹幕告诉我，也让更多人看到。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期视频的话，不要忘记关注和点赞，是对我频道最大的支持，也是对小陈本人最大的鼓励。那我们下周视频再见吧，拜拜。